环保局表示，这一次共购买178000个家用厨余桶，预计4月底之前发送到各家户。而这个厨余桶具有沥水的功能，可以协助家户回收果皮、菜叶等厨余。民众将厨余沥完水之后，就可以倒入垃圾车后方的厨余桶，相当好用。厨余呢，这是一个很头痛的问题。但是呢，今天呢发放了这个厨余桶，就是有沥水，然后呢这些厨余桶呢，这些厨余呢沥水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到那个垃圾车哈，公所的垃圾车来了以后呢，我们给它放在垃圾车的厨余桶里面，然后它会到有机的废弃物这个处理厂。那今天呢，宜兰县政府呢特别发放了这个厨余的回收桶，好让呢家家户户都会当进烘边进便利啊，会当供这简单三步骤集中，然后沥水，再就是回收，好让呢这类家里的厨余哈不再是爸爸妈妈哈往肚子里面吞，或是放在冰箱。那我们只要把生熟鱼跟这个熟熟鱼呢放在一起，那做好资源回收，就能够爱护地球，做好环保。县长林之妙表示，县民借由这次发放的厨余桶排出厨余，交给清洁队运到有机废弃物处理厂，制作成有机培养土，可以种菜和种花，达到循环经济，让厨余变黑金。厨余变黑金，种出好蔬果，赞！垃圾变黄金，这个让我们的宜兰县人能够更环保、更健康、更活泼、更快乐。同时呢，这些有机培养土呢能够种菜，而且种花效果都非常的好，一分地呢能够要30包的有机土，所以呢这个效果非常好，一个礼拜就有看到这个成效哈。所以呢我们一起来哈为我们的环保爱地球。你不管你是生食或是熟食的哈，弄个当街来去这个厨余厂这大家来个做整理哈。这个过程当中清洗啦、破碎啦、筛选啦哈，加迄个发酵，安尼落来去一包一包。拄啊馆长有讲过哈，会当来种菜种走拢真方便哈，嘛真舒适啦哈。它的比例是1:5的一个比例啦哈，希望大家多加利用。环保局也指出，今年4、5月份将巡回各乡镇，民众只要带着指定的资源回收物，就可以兑换有机培养土，欢迎乡亲踊跃兑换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新采访报道。